全球做家用针车代工的企业是淋巴着回馈社会重要性，主要是来到偏乡甲社区来甲小学生甲长辈学习帮天技能，同时嘛甲台湾应用科技大学产业合作，捐赠了25台针车甲35万经费，是发起帮手新生活运动，希望将帮手变成餐桌运动，更加简单，好民众拢会当来使用。全球做着家用缝纫机大工企业，体认着促进社会、用在社会重要性。除了深入偏乡甲社区，教小学生甲老人学习缝纫技能，并且甲台应用科技大学产业合作，捐赠了25台缝纫机以及35万经费，发起丰收新生活运动，希望将丰收变成亲像运动同款简单，让全民会当容易使用。只是一个制造厂。那借助于这种志工的活动呢，来教小朋友学缝纫，因为缝纫已经比较算是一个冷门的一个行业哈，而且渐渐的学校就是也不教这种家政的课程。那我觉得需要借由这样的学校来推广哈，会引起重新唤起大家对缝纫的兴趣。丰收新生活运动以公益捐赠、循环经济、共享共荣为主要活动，民众只要捐献5张会当兑奖发票，就会当免费报名学习。民众会当用家己的旧衫做成日常生活使用的环保袋啊、饮料袋啊、提袋等等。缝纫这个技能不是说一定要否我们服装的专业人才才会，其实它是跟我们生活很贴近的。那我们也希望透过循环经济，也就是二手衣再利用改造的部分，能够来让孩子们珍惜资源，能够善用资源。那我们把它做成符合你家里能够使用的创造的纪念品啊、提袋啦、或者是铅笔袋，然后或者是帽子。那这样我们就可以让孩子学习爱物惜物，然后又可以学到缝纫的技能。但应用科技大学表示，该计划传授民众缝纫甲刺绣技能，让参加民众会当学习到自行改造旧衫，让民众重新熟悉衫甲生活之间的关系，减少当条衫产生资源耗损、甲环境污染问题，对环境保护尽一份心力。记者萧建伟，因空区采访报道。